虽然练习生的时候有跳很多 urban， 但是我更钟爱的可能就是 hip hop、locking 比较 old school 的一些东西。对。老师好，我叫陈醉，来自安徽，然后我是一名 hip hop dancer。猴子是一名 locker。今天小李老师要展示真正的技术了。好。很明显基本功扎实有力量，而且他编排的那一套东西也是比较新颖的。我觉得拉克是最需要表演力，就是表情啪啪啪，就是这种感觉一定要有的。同时你如果招狠的话再加上表情那就更完美了。不疼吗？疼哦。人家酷。觉得好就直接给。OK， 下一位啊，老师好，老师好，我叫杨文涛，涛涛，这是我爱人，我叫 CC。他们其实一直都是夫妻双煞，每一次两个人合作都挺棒的，默契度非常高，《神雕侠侣》。哦，这个开始的动作就太精密了。很默契的。编得很棒哎，哇，很炸哎，很有力量哎，哦，但是我毛巾次数不多了耶。那两个毛巾给出去，他这压力会，他会压力很大。还剩多少条？应该也不多，后面还有那么多人嘞，十条不到吧。我还有几条啊？我还有几条？我一共加你身上这个，我还有三条毛巾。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先暂停一下。加我身上就三条了啊？加我身上就三条了。来，我从头给你顺啊。不会给两条吧？那就没毛巾了，再给两条。他在那里纠结，我觉得应该会给一个，因为现在编舞室也不多，什么。啊好。只能先这样。嗯。刚才算了一下，我毛巾的数量不太多了，所以呢，我可能先选一位。Urban 的话，我觉得表现力、表演力要更多一些，尤其是表情。但是这里的话，我可能他的表情会更丰富一些。
对。之后抢毛巾，抢到了之后我们再拉回来，好不好？我先给，谢谢。现在是喜忧参半，毕竟我还是没有过嘛。那其实作为我老公的私心来说，其实我还是希望帮西西去争取这一条毛巾的。如果之后有争夺毛巾的战斗的话，反正为爱而战，我要为人生拼了。对，就剩下三十个人，就是两条的时候，我还挺迷茫的。我怕讲出去之后，选手们会有压力，会紧张，或者是放弃，怎么样都有可能。两位队长，请注意，中心广场毛巾争夺战正式开始。好，在开始之前呢，我可能跟大家讲一下，因为我现在这个毛巾的数量已经严重不够了。所以我可能想带着大家一起去抢几条毛巾回来。我当然就剩两条，如果 battle 能赢的话就有三条了。对于三十个人来说，我觉得是够用的。哇，又要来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，神仙抢毛巾了，加油，抢毛巾。这个毛巾就肯定会拼命去抢，去赢得这次比赛的胜利。队长的 routine 的 battle， 我们将会随机播放音乐，两位呢将一人为对方选择一首音乐，然后进行 routine 的编排。我们先放一下第一首 DJ。这很黑怕。对，这个你是街舞出身的啊？是不是？就是以前嘛，小时候嘛。算是吧。OK， 接下来第二首。OK， 第三首。可以。我觉得直接可以让他俩掰得了，还有对呀，你们俩掰吧。OK， 第四首。Nice。那么两位队长呢，请公布你们的选择。所以就是原始的 hip hop 歌曲第一首。哦，那我就第四首。第四首好。因为他给我选了一首比较 hip hop 的音乐，然后我再听，哦，我觉得第四首也很 underground， 很 old school， 而且这首歌是比较火的一首歌。两首歌我还挺有信心，我觉得能赢。好的，我们选择的音乐是第一首和第四首，给对方选择的歌对方需要先出，所以我们会先播放第一首音乐，由王一博队长先出，然后第二轮会由王嘉尔队长先出。那么现在我们有一分钟的时间选择为你们出战的两位队员。 OK， 一分钟计时开始。要全能一点，可能第一个很 hiphop，